掩护啊一场重大的武器事件。而这个武器事件呢，就是所谓的航母杀手的东风21导弹啊。好的，不过呢，这些猜测呢也缺乏足够的根据啊。足够根据，我们知道，如果解放真要试射东风21D 反舰弹道导弹的话，那么它向渤海，就封闭性的渤海发射应该是最恰当的，而向开放性的黄海呢，就说并不，就说它的恰当性并不很强。所以呢，现在到底解放军北海舰队的舰炮射演习背后有什么东西，我们还需要观察。北海舰队这个炮击训练引起西方的怀疑论，小宁你怎么看呢？舰炮这个也是海军的一个重要的武器装备，舰炮一段时间由于导弹的出现以后，导弹做了主要攻击兵器以后呢，有些国家把舰炮都取消了，但是舰炮还有自己很大的作用，尤其舰炮作为攻防两用的这主要的兵器来说，攻它现在作为由海向陆的这个攻击兵器，还可以做防空用。第二个做防呢，现在这个尤其我们国家的这海军有装备这种七管的30毫米射速很快的这种防导弹的炮，是在世界上领先的。美军装备的密集阵和这个荷兰的守门员系统都是这种舰炮，这种防御性的舰炮为水面舰只防止导弹的非常非常好的利器。现在防这个巡航导弹，就是掠海飞行的导弹，看来只有这种舰炮有意义，这是一种先进武器，不是什么落后的这个被淘汰的东西，是这个在海军水面舰只防御中间非常重要的一环。我估计这次防御中间这个部分可能是会很重要的。美军既猜测这个反舰弹道导弹，又说不怕，林先生你看怎么，到底怕不怕呢？对于东风 21D 啊反舰弹道导弹啊，美国呢军方呢是非常的重视啊，甚至把它称之为航母杀手。不过呢，有些美国专家啊却认为中国呢的东风 21D 啊这个导弹呢，其实呢对美国航母造成的威胁并不大。那么他们基本的根据啊就是两点啊。第一啊，东风 21D 这反舰导弹呢，它是一种高技术的啊，它很复杂。那么他们不认为中国现在有这个技术可以最终能够研制成功啊。那么第二点就是说，即便研制成功啊，美国也有足够的能力来对付它，是吧？例如啊，用神盾级的标准防空导弹进行拦截。用电子干扰进行软杀伤，或者呢对东风 21D 导弹的配套设施，例如侦察、监视和导引系统进行摧毁。北海舰队传统是三大舰队之中最先进的，小宁你说说它的综合战斗力。刚才林先生提到的这个东风 21D 现在被这个美国媒体啊海外媒体炒得沸沸扬扬。这种弹道导弹打航母，以前我们也说过，俄罗斯早就有这个白杨 M 型导弹来进行完成这个任务。这种导弹这个攻击的目标一般距离都比较远，比如说在2000公里啊1500公里以上啊这个区域来进行防御，攻击远途目标。但是弹道导弹攻击这个像航母这样的目标的话，容易被这个反导导弹啊所捕捉。因为它有一个进入外层空间，还有一个飞行的这个距离比较长，容易被这个捕捉，是被防御，这是一个难题。所以它有很强的机动性。这方面我相信大国之间不仅是中国，各个国家都在研究。另外一个其实对航母威胁比较大的是这种现在水面舰只装备的这种掠海飞行的这种巡航导弹。这种巡航导弹又分两类，一类是属于亚音速的，就是高亚音速的，就是稍稍低于音速，声音的速度；另外一种是超音速的。那么两个都有好处。这个亚音速的这个导弹呢，它机动性强；超音速的这个导弹呢，就是在进入攻击区域的时候呢，比较这个容易，就不容易防御。但是呢，它在攻击起初的时候做机动呢，超音速速度快，机动的半径大，所以说这也有它的弱点。那么现在很多国家包括中国呢，恐怕对这个海军水面舰只装备的这种掠海飞行的巡航导弹是在加强
研制，是吧？这个是他海军的利器。是的，华盛顿和北京两位专家的分析是非常之精彩，谢谢两位。但是我觉得北海舰队这一次这个意义呢，是在于是沧海一粟，是冰山的一角。关键我们要把整个海军，甚至是多军兵种，它的联合作战的能力综合起来，这才是中国人民解放军它真正实力之所在。每一次的如果都是这个就事论事的妄加猜测呢，有时候可能就失之毫厘，谬之千里了。超越世界级动力，为中国前行，东风康明斯。黄金时代，黄金夜，内蕴实力，成就非凡。Superb 昊锐浩瀚登场一周年，诚邀阁下莅临展厅，共享周年非凡礼遇。成长有父亲一路关注，我的财富成长总有金葵花理财的专注，金葵花理财专注您所关注。招商银行。中暑、感冒、肠胃不适，就用神威牌藿香正气软胶囊。上班上学带一盒，出门在外带一盒，家里还要备几盒。神威牌藿香正气软胶囊，强效还不苦口哦。高科技 LED 3D GPS 导航，低碳高性能发动机，阳光天地驰骋随心，圣达菲 C9 华泰汽车。越来越多的人信赖云南白药牙膏，越来越多的家庭选择云南白药牙膏。云南白药牙膏帮助减轻口腔问题，让健康的口腔享受生活的快乐。从国内80多个大中城市出发，选择南航，爱上澳洲布里斯班。活力广东，任你游。关于台湾这些退役老将军到大陆来游玩访问等等啊，引起美国的记恨，说可能是泄密，到底会泄什么密呢？怎么泄法呢？得请李小宁再来点评一下。小宁，你看会泄什么密呢？这个说法也很勉强，其实这个两岸都是中国人，台湾军人也是军人，是吧？他都是中国人。这个以前就有过台湾的参谋总长罗本立为了回乡祭祖，把这个上将军衔、现役军衔辞掉，也要回家看看的这样的事情。那么现在退役将军作为这种互访，都是其实是增加军事互信，这是使台海能够有和平的最好的一种安排。这个外语媒介有说东说西的，我看也不足这个为事。至于密，台湾的台军的那些密，我看也没什么秘密可谈，从武器装备到布阵，是吧？不过如此而已。大陆方面又是有善态度，是吧？有无密可泄。
全世界各国对于军人泄密都是非常之重视的。你像美国，他的现役军人和已经退役的军人，按照级别不同所掌握的机密不同，都是有很严格的规定的，也不是说无密可泄，也不是说对台湾的就一目了然了。但是最关键的不是在这一点，最关键的是这些老将军，有的我亲自采访过的有87岁的了，他们是打过国共内战的，他们现在能够抛弃以前的那些恩仇，能够来中国大陆来进行这互访，而且是频繁的互访，这一点肯定是对台湾现在20万的现役官兵有一个动摇军心的一个作用。这个作用呢，比任何导弹的威吓对这个台独更大。黄金叶特约之军情观察室，由黄金叶赞助播出。黄金时代，黄金叶，并连同水中贵族、景田百岁山矿泉水以及上海大众斯柯达联合赞助播出。马上送上非常精彩的 MTV 是特种兵训练。好，军情观察室今天到此为止，下周三我们准时再见。接下来请各位观赏天意走进世博会。